这是我见过出餐速度最快的路边摊美味，没有较为繁琐的制作过程，更不用苦苦等太久，只要像泼墨一般把蛋液甩出去，再随便盖上几张葱油饼，就算大功告成。只需稍等片刻，一份热气腾腾的酥皮蛋饼便顺利出锅，整套动作犹如行云流水般一气呵成，毫无拖泥带水的迹象发生，仿佛近距离观赏泼墨山水画一样舒适解压。将蛋液肆意溅洒在铁板之上，瞬间开启鸡蛋饼的封神做法，其口感与我们小时候常吃的鸡蛋灌饼极为相似。在台湾省各大早市里总能看见它的身影，只要空气中飘起那沁人心脾的醇厚香气，定会吸引无数路人纷纷驻足停留，闻香下马。而眼前这位老板曾是一位巴吉尼瓦工，如今却因创造出简单又美味的酥皮蛋饼而名声鹊起。吃过的老饕们不但夸赞味道一流，还对这惊人的出餐速度感叹不已。每天晨光微露，老板就已经做出上百份热乎乎的鸡蛋饼，这让那些不爱做早餐的人感觉欣喜若狂。当其他早餐店的老板还在和面糊的时候，这边却已经送走了3批食客们。对于那些急于抵达工作岗位的上班族来说，能吃上一口热乎的酥皮蛋饼就心满意足。虽然制作过程看似简单，但在前期准备中，老板却下足了功夫。先把提前发酵好的酥饼面团轻轻按压摊平，接着用擀面杖将其均匀擀成厚度适中的饼皮。为了赋予面皮多层次的味蕾体验，还要在其表面均匀涂抹一层葱油酥，不仅可以增加淡雅葱香，还能为此画上浓墨重彩的一笔。趁不注意，顺势撒上少量面粉，接着抓住一角，将其巧妙地卷成长条状即可。再用刀切成大小适中的精致面团，最后用手随便一捏，一个个如艺术般的小胖墩横空出世。与很多连锁店里的冷冻饼皮相比，这种软硬适中、越嚼越有滋味的酥脆饼皮更胜一筹。这如果放到炙热的铁板上高温煎烤，光是泛起的金黄油光就足以让无数吃货们垂涎欲滴。为了保证饼皮能够外酥里嫩，老板还要持续不断的来回翻烤，使其酥脆而不焦，软嫩又不失劲道。只要等到底部略微泛起焦黄时，就要及时翻面并挪动位置，尽量让每张饼皮都能受热均匀。凭借着20年如一日的经验积累，老板几乎可以准确预测出泼墨的最佳时机。一大碗黄澄澄的蛋液泼洒在铁板上，耳边瞬间传来滋啦滋啦的动听旋律，无时无刻不在牵动着你的心弦。趁蛋液凝固之前，火速将煎好的葱油饼反向盖在鸡蛋上，接着用菜刀在中间轻轻划一刀，同时轻巧地往里顺势一卷，将嫩滑的鸡蛋皮紧紧包裹在酥脆的饼皮之中。眨眼的功夫，一份金黄焦香的酥皮蛋饼便可以递给有缘人尽情享用。这份真材实料的酥皮蛋饼口感十足，每天都吸引着无数老饕们慕名而来。因为酥蛋饼只有刚出锅时才最美味，所以每一份都需要持久保温，不少人甚至不怕烫口，急切地想要品尝这心心念念的古早味。刚入口便能体会到酥软与焦香的双重刺激，往往还没有细细品味，却早已沉浸在美妙滋味中不愿醒来。那么小伙伴们，比预制菜出餐速度还快的酥皮蛋饼觉得如何？